大家好，这里是韭菜理财。今天的内容依旧来自于畅销书《巨人的工具》。今天我们要讲的主人公是大名鼎鼎的阿诺·施瓦辛格。他从奥地利的一个小地方来到美国，他曾在无数的电影里出演硬汉，也担任过加州州长这样的要职。今天让我们来看看施瓦辛格是如何成功的实现了自己的美国梦。施瓦辛格坚信，如果一个人有一个非常明确的目标，知道自己前进的方向，那么剩下的工作就非常简单，因为那人心中会清楚自己为什么每一天训练5小时，清楚自己为什么在忍受伤痛，为什么必须增加饮食摄入量，为什么必须努力奋斗，为什么必须更加自律等等。施瓦辛格分享了自己参加健美比赛的心态。他说，我认为自己能够赢得比赛，这就是我当时参赛的目标。我不是去那里参加比赛的，我是去赢得比赛的。施瓦辛格也向我们分享了他积累和增长财富的经历。在20世纪70年代的美国，施瓦辛格意识到通货膨胀率非常高，因此房地产投资是稳赚不赔的。在1年的时间内，施瓦辛格花50万美元买到的楼房增值到了80万美元，而他可以只付出10万美元的定金就赚到300%的利润。于是施瓦辛格迅速开发并出售了自己投资的楼房，然后在加州圣莫尼卡市的主要街道附近买下更多的公寓楼和办公楼。在那神奇的10年间，他赚到了很多钱，通过房地产投资成为百万富翁。这一切都发生在施瓦辛格的演艺生涯取得成功之前。在拍摄《野蛮人柯南》之前，施瓦辛格并没有什么名气，很多电影行业的从业者都不看好他，他们认为这个操着欧洲口音的大块头是很难在好莱坞获得成功的。但施瓦辛格并没有因此改变自己，反而是坚信这些所谓的缺点是自己的弊端，是自己未来成功的基石。施瓦辛格能够把自己最大的缺点变成自己最大的优点，部分原因在于他能够等待时机，而非急于改变自我。让我们总结一下施瓦辛格成功的经验。1. 你的目标越明确，剩下的工作就越简单。2. 抓住投资的机遇。3. 找到或创造自己的弊端。以上是阿诺·施瓦辛格的策略、经验和智慧，希望你从这视频当中有所收获。谢谢观看，这里是韭菜理财。